注意看，这个男人使用的桌椅板凳竟然是人组成的。男人悠闲地喝着咖啡，可他屁股下的男孩却顿感压力，而男孩的父母为了不让背上的盘子掉落，更是一动也不敢动。原来这是一个奇怪的世界，所有的工具都是由人充当，就连红绿灯也不例外。衣服合上代表红灯熄灭，打开衣服代表绿灯亮起。清晨7点1刻，闹钟响起，大壮懒洋洋地关掉闹钟，揉了揉他的卡姿兰大眼睛，然后起身打开台灯，开始迎接新的一天。很明显，这个台灯的支架是一个人。大壮来到卫生间洗漱，而他家的镜子也是由人举着的。大壮端着咖啡来到客厅，开始吃早餐。不仅座椅板凳由人组成，就连头顶的台灯上都吊着一个人。大壮吃完早餐，紧了紧领带，从衣架上取下公文包和外套，还有口中的钥匙，随后便开车去上班。汽车在马路上疯狂的奔驰，很快就到了公司。公司的大门是一排身形魁梧的壮汉，有人来了，他们就从中间分开，竟然还是推拉门。电梯当然也是靠人力，随着电梯缓缓上升，旁边慢慢下来一个胖子，原来他是电梯的动力来源。男人到达自己所在的楼层，打开柜子，在架子上放下公文包和外套。看到这里，你是不是觉得大壮是一个高高在上的资产阶级，无情的雇佣者？但是接下来的一幕绝对惊掉你的下巴。大壮走到一个门口，但他没有进去，而是慢慢的趴在了地上，舒展身体后便一动不动。不一会儿，一个人踩在了大壮的背上，蹭了蹭鞋底的灰尘，走进了办公室。原来这就是大壮的工作岗位，为进出办公室的成功人士充当脚垫。在我看来，10块钱的脚垫和100块钱的脚垫虽然价值不同，但本质上是一样的。就像你心中的男神女神，可能也只是别人身边的一只舔狗。所以不要羡慕那些比你有钱的人，只要你每天开开心心，你就是过得最好的那一个。